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爱车宝典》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座驾调音师，打造完美驾驶音效；二、轻松卖车课，教你避开低价陷阱；三、省心省力，智选车款，享受无忧驾乘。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座驾调音师，打造完美驾驶音效。当然，我很乐意以一种专业而幽默的方式来谈论这个话题。首先，让我们把座驾调音师想象成是一位交响乐团的指挥，而他的乐器则是汽车的每一个部件。这位调音大师的任务是确保你的座驾不仅能够带你从 A 点到 B 点，而且还能在这个过程中提供一场听觉盛宴。想象一下，你坐进车里，启动引擎，那一刻，你的座驾调音师开始了他的表演。引擎轰鸣就像是低音提琴的深沉吟唱，而排气管的咆哮则像是小号在奏响胜利的号角。这不仅仅是关于噪音，这是关于音乐。座驾调音师们是那些在汽车设计和制造过程中默默无闻的英雄，他们必须确保车辆的每一个声音都是精心设计的，从车门关闭时那令人满意的咔嚓声，到风吹过车身时的低语，每一个细节都要调教的恰到好处。有趣的是，这些调音师们有时候会遇到一些相当奇特的挑战，比如有一次，一位调音师在试图解决一款豪华轿车的噪音问题时，发现问题竟然出在了车内的一个小零件上。这个零件在特定的速度下会发出类似于小提琴独奏的尖锐声音。解决方案，他们不是更换了这个零件，而是调整了它的形状，让它的演奏更加和谐。在电动车日益流行的今天，座驾调音师的工作变得更加复杂。他们不再只是在调整内燃机的交响乐，而是要创造全新的声音景观。电动车的静谧让人们开始注意到之前被引擎声掩盖的声音，比如轮胎滚动的声音，或是风切过车身的呼啸。调音师们必须从头开始为这些声音编排新的乐章。总之，座驾调音师的工作是一门艺术，也是一门科学。他们确保我们的驾驶体验不仅仅是一次从地点 A 到地点 B 的旅行，而是一次充满音乐和情感的旅程。下次当你启动你的爱车，听到那美妙的引擎声时，不妨想一想，这背后可能有一位调音师在默默地指挥着这场交响乐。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轻松卖车课，教你避开低价陷阱。各位车主、车迷，还有那些偶尔把汽车钥匙当遥控器的朋友们，欢迎来到轻松卖车课。我是那个在车展上为了一张免费咖啡券能讲半小时车辆悬挂系统的教授。今天我们要聊的是如何在卖车时避开那些让你的钱包瘦身的低价陷阱。首先，我们得认识到，卖车就像是在举办一场你的爱车的告别派对，你希望它风光大走，而不是像被赶出家门的流浪猫。所以定价就成了一门艺术，而不是随便在市场价上打个折扣就完事的数学题。一、了解市场。在你把爱车贴到网上之前，先做功课，查查同款车型、年份、里程数的市场价。记住，你的车可能在你心中无价，但在市场上它只值那么多。别忘了，买家也在做功课，他们知道的可能比你还多。二、车况自检。在你把车打扮的像参加汽车选美大赛一样之前，先确保它的内在也同样光鲜。小毛病修一修，大问题也别藏着掖着。买家一旦发现你的车有隐疾，你的信誉就像漏了油的发动机，一发不可收拾。三、精心准备广告。你的广告是卖车的门面，请用高清相机拍照，而不是用土豆。文字描述要诚实又吸引人，就像写交友广告一样，但请别夸大其词，否则买家会觉得你在卖车还是在写小说。四、谈判技巧。当买家出现时，你得像个老练的商人。记住，每个人都想占便宜，但你得让买家觉得他们得到了好交易，同时你的钱包也能微笑。学会说不，但要委婉，就像拒绝小侄子在吃第5块巧克力那样。五、别急于成交。有时候买家会给你施加压力，让你觉得如果不立刻卖给他们，就会失去一笔好交易。深呼吸，记住，急于求成的是他们，不是你。你的车，你做主。六、了解法律和程序。最后，别忘了处理好所有的法律和过户手续，否则你可能会在卖车后的几个月里收到一堆罚单，因为新车主决定把车当成赛车在市区试速。
总之，卖车就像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舞会，你要确保你的爱车是舞会上最闪亮的明星，同时也要确保你的钱包在舞会结束后依然丰满。祝各位车主卖车顺利，下次换车时别忘了邀请我来参加你的新车庆祝派对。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省心省力，智选车款，享受无忧驾乘。各位车迷朋友们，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永恒的话题，如何智选车款，享受无忧驾乘。这个问题自从第一辆汽车诞生以来就困扰着人类，直到今天，尽管我们有了更多的科技和信息，选择合适的车款依然像是在迷宫中寻找出口。首先，我们得承认，买车这件事对于大多数人来说，不仅仅是交通工具的选择，更是一种生活态度的体现。你是选择一辆能够穿梭在都市丛林中的小巧轿车，还是一辆能够征服山川河流的越野车？是追求速度与激情的跑车，还是注重实用与空间的家用车？这些选择背后，其实都是对生活方式的一种投票。但是，让我们回到省心省力的主题上来。要想做到这一点，我们得考虑几个关键因素。第一，可靠性。一辆好车，首先得是一辆不折腾人的车。选择那些口碑良好、故障率低的品牌和车型，可以大大减少你在路边等拖车的时间。二，维护成本。有些车看起来很美，价格也诱人，但维护起来却让你的钱包大出血。选择那些保养成本相对较低、配件易得的车款，可以让你在享受驾驶乐趣的同时，不用担心后续的花销。三，油耗。随着油价的不断攀升，油耗成了不得不考虑的重要因素。一辆省油的车不仅能够减少你的经济负担，也是对环境负责的表现。四，安全性。无论你的车有多快、多酷、多省油，如果不安全，那一切都是徒劳。选择那些在碰撞测试中表现优异的车款，确保你和你的家人能够安全到达目的地。五，适用性。买车就像是选鞋，最合脚的才是最好的。根据你的生活习惯、家庭需求以及驾驶习惯，选择最适合你的车款。现在，让我们来讲一个有趣的故事。有一位朋友，他决定买一辆新车。他研究了各种车评，对比了无数的参数，最后他选择了一辆看起来完美无缺的车。但是他忽略了一个重要的问题，他住在一个山区，而他选的这辆车虽然在城市中表现出色，但在爬坡时却显得力不从心。结果每次上坡时，他都得祈祷不要遇到红灯，否则车子可能就要退回到山脚下了。所以，亲爱的朋友们，选择车款时，别忘了考虑你的实际使用环境，否则你可能就会像我那位朋友一样，虽然有一辆看起来很棒的车，但每次开车都像是在进行一场冒险。最后，记住，智选车款，享受无忧驾乘，不仅仅是选择一辆车那么简单，更是一种对生活智慧的运用。祝大家都能找到那个能陪伴你畅游人生道路的四轮伙伴。谢谢小六子的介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今天我们聊了3个有关汽车的话题，座驾调音师、轻松卖车课以及省心省力的智选车款。通过这3个话题，我们了解了座驾调音师是如何打造完美驾驶音效的，卖车时我们应该如何避开低价陷阱，以及选择合适的车款时需要注意的因素。座驾调音师是汽车设计和制造过程中默默无闻的英雄，他们为我们的驾驶体验带来了音乐和情感的旅程。在卖车时，我们需要了解市场，自检车况，精心准备广告，掌握谈判技巧，不急于成交，并且了解法律和过户手续。而在选择车款时，我们需要考虑可靠性、维护成本、油耗、安全性和适用性等因素，确保能够享受无忧驾乘。最后，我想跟大家说一句，选择一辆合适的车款，不仅仅是为了满足交通工具的需求，更是对生活态度的一种表达。所以，在选择车款时，不妨多思考一下你的生活方式和实际使用环境，这样才能找到那辆陪伴你畅游人生道路的四轮伙伴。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我相信，经过今天的分享，你一定对座驾调音师、卖车技巧和智选车款有了更深入的了解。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或者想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会尽力回答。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愿你的驾驶之旅充满音乐和快乐。谢谢大家收看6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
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